你知道长时间缩着手操作太小的键盘会使你成为猿人族吗？你知道长时间迁就电脑键盘的位置会让你成为卡卡族吗？你知道老师说着身体使用电脑，肢体无法施展，会让你成为毛虫族吗3C 产品的使用呢，就越来越普遍，但是因为长期使用、正确使用，造成的筋骨酸痛跟其他的健康问题也越来越多。所以我们鼓励呢，这个3C 既然不能够不用的话，最好要注意到3点。第一个，一定要注意正确的姿势，你姿势不要歪七扭八的，学时学地乱动哦。所以第二个呢，最好能够符合人体工学设计的产品，这样的话你不得不用的时候，你的时间可以撑得久一点，你也可以比较舒服一点。第三个呢，使用的时间不要太长，一定要好好的30分钟，或者最多1小时，就要停一下，动一动，做一点那个滑鼠伸展操，避免说造成我们说酸痛3族：猿人族、卡卡族以及毛虫族。只要你符合这3点哦，多做一点运动的话，那可以让你的筋骨比较舒缓，比较不容易造成酸痛，引起健康的问题。现在就让我们来做保健操，跟滑鼠手说拜拜吧。Baby, baby, 나는 more 좀 아는 놈. 뛰는 girl, 그 위에 나는 girl. Baby, baby, 나는 more 좀 아는 You girl. know what I'm saying? 오빤 딱 내 스타일. Sexy baby. 오빤 딱 내 스타일. Sexy baby. 오빤 딱 내 스타일.